马英九总统在这个马习会的时候，非常清楚的讲中国话。他敢跟对习近平讲说一中，我讲的是中华民国，他有讲吗？他有，他有在马习会正式会议里面讲到他的一个中国。他就是到后来私底下闹一闹就算了。那不是私底下，那个是在正式的会谈里面。他有讲，他是讲中华民国的了吗？他讲中华民国的宪法。 他讲到这个一中各表都讲得非常清楚，我们的文字都已经有公布出来。对，我再请教你一下哦。但是现在马英九说，我请问一下，一中各表是讲中华民国嘛？对不对？是，我们讲一中是中华民国，对不对？是的。但是马英九说 ，China Taiwan 是我们的国民，像我们就混乱了。我们到底国民是什么？外交部，你们在外面的国民是什么？这次的国民当然是中华民国。 那总统讲说 ，China Taiwan 是我们的国民。那这个是由着我们的邦交国，他这个有的时候简称啊，他用这个 China 挂号台湾，但是不知道，因为他是承认中华民国。你做副部长的人，别在那乱讲呢。他是，但是他这样乱讲呢，在我们承认我们的这个正式的邦交国里，他有时候用这个简单的说法，在中华民国。你讲 China， 咱讲骗讲那是中华民国的头皮呢。 啊，起码你讲China台湾是咱的共名啊，这更严重哦。这个是也是他们的解读啦。如果你这样讲这个成立的话，你去外面问看看，China是代表什么？有人认为代表中华民国，代表台湾吗？你做外交部的人，那安尼讲啊？当然，我们当然。安国安局长，这都是他们发生错误，要道歉，要接受惩处。 我们也是为了避免误会啊，我们都会建议说尽量用正式的国名。一个说要接受惩处，一个说 China 台湾是我们的国民。院长阿丽，您刚才 China 台湾这个东西是哪里出现，然后是怎么一个环背景，我需要去了解。不好意思，那个委员，这个他是一个拉美都不了解。 总统在讲说，这是我们的国名呢。他是一个简单的说法，没有什么简单的。你的骗人啊，嘛，莫来骗。China 是代表台湾吗？这个，我们的国安局局长在立法院说他发生了疏忽，愿意接受处罚。你现在还在讲说对？不是这个在院长是哪一个是对的？国安局长讲对还是外交部对？ 这个在过去，长哪一个对？那个局长是发生错误，我要接受处罚。他说对啊。您刚才如果提的是他们这个中美洲议会的China，就是我们台湾啊。China 就是台湾，对他们来讲China是台湾啊。但是如果总统都公开讲这是我们的国名，这我们就很严重哦。跟你刚跟我讲的一中各表的一中是中华民国，不是 China 台湾哦，这完全不一样的概念哦。 那中共那政官呢？撇来撇去，撇来撇去，你想我们的百姓会有所适从吗？好，我再请教你一下。现在啊，国安局长说啊，中国如果说三五不谈九二共识，那么他们会做三个动作：第一个是关闭协商，第二个停止陆客，第三个就是外交压迫。我请问院长，如果这件事情发生了，我们有没有什么因应之策？ 你说他们如果做外交压迫的话，对，我们当然尽可能去维护我们的邦交啊。停止陆客，当然就是我们把我们的这个观光客来源多元化。多元化，那如果关闭协商的话，是两方的事情。如果一方不谈的话，其实也是很困难的。很怎么样？很困难的。很困难，对，所以这谈是双方的事情嘛。 所以表示说，我们的政府在这方面都有充分的准备跟酝酿，知道是不是？一直到报委员，在一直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双方的这个沟通的管道还是有的。我们这个陆客的这个要是到会不会减缩，我们也在不断的跟中国大陆方面在联系。我请教一下，好，你讲沟通管道来，请问一下，你跟张志军的联络有被拒绝吗？ 昨天我要求跟他通电话，他的确是说他人不在办公室，他这个没有办法接到这个电话。可是我们的同事跟他，我们的同事跟他的这个台办都有联络，你认为他讲的是真话吗？还是他又骗你？我当然是表示不高兴嘛，表示不高兴而已，那就算了。你会不会讲说，你再不来协商，以后就不要找我协商？我是用了很重的话，不过这是我们内部的文件里面。
我现在发现到啊，我们台湾很麻烦，就是我们的立场不一致。陆委会的立场一向一致。无啦，你嘛不一致。我们一中是啥？一中各表，一中是什么？我们一中当然就是中华民国了。啊，中华民国啊，总统你讲 China， 你无去啊制止，你无自行主问。这就是各表啊。不是啦，各自他讲 China， 台湾是我们的国民。那的国民该来该去呢？以前在香港叫中华旅行社，你们知道不知道？这是以前的事情。我们的国民叫中华旅行社，这是以前的事情了。对了，啊，所以就是我们这样，就是变来变去，这种欺侮。我们委屈永远没有办法求全的，我们讨饶，人家就鄙视我们。所以咱的官员要站起来了，咱说是说，咱慢慢拢看做细汉了。院长，所以啊，我即马甲你请教一个啦，较简单的问题。那阵达赖喇嘛，达赖喇嘛要来拜访台湾，你会不会支持他？这个问题我前面以前就跟对外说过，看来访的目的是什么，对双方有利的话，我们不会去阻挠。但是我们政府从来不问目的就拒绝他嘛，因为我们觊觎中共的。他现在没有来申请啊。啊？他现在没有来申请啊。如果来申请，你会准是吗？啊，的意思就是说，如果看来访的目的对双方有利，我们不会去阻挠，绝对不会受中国的影响，会不会？我们不会去用政治目的去政治理由去阻挠，已经对外讲过了。就是只要是对双方有利，我们欢迎他来台湾，是不是？看来的目的跟对啊，来的目的跟对双方有利，我们不会去阻挠。我们希望院长坚定这个立场，好不好？我们本来就这个立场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郑委员，谢谢张院长。现在我们请段委员宜康执行询答时间15分钟。主席、各位同仁，我们请行政院张院长，请张院长。